是赛前的话会被认为大概是排第五的职业，嗯，所以比较不会去提防到。哇，那这边苏尼起手又非常好，一样有北俊加手臂的开局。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引魂者就可以，我觉得就可以丢掉，对，去找其他更好的牌。那 Falcon 这边有意思，直接留下变羊，起手北俊，然后马上有这个手臂，你又来了，很好。哦，变羊就是特别能针对的牌了，嗯，就唯一一张可以直接应对的牌。嗯，要么你就只能拖，用冰的方式拖着，然后实现反杀，或者是靠解迷箱。哎呦，他厉害！哇，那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嘛，你要先打死他，或者他解完任务，他打死你。所以目前照这手牌来看的话，法师是蛮有机会的，因为他是有办法解掉第一个大怪，然后接出口袋银河的。嗯，我觉得有北郡还好，关键是他北郡都能够，都可以有额外，因为传统我们在手臂 buff 之前，如果他像这样，你最好的情况就只能下盾，可是你盾还是解不掉这个三攻的怪。对对，但 buff 之后就很有感，就是、又能换到怪，然后你又不能不管他，然后在法师这边又不能够就不能，除非你戳到冰霜射线，不然你这边是解不掉，所以就代表说法师牧师是可以抽牌，那牧师只要能抽牌，他的牌组就整个就可以运作起来。这个无双法会不会有寒冰剑？通常都会有，通常都会有，哦，所以就是有两个路线机会哦。所以他刚刚是在想要不要盾这一个，直接给他一个盾，直接盾去防一下这样子。直接盾的话是绝对不会死，就是他绝对可是他其实是掉节奏的，嗯，因为你是想要用这个天然机去治疗北郡的。对对对。那这边也没有发现到，戏法没有发现到。嗯，法钮吧，啊，法钮在这个法钮应该是很有用的，跟其他两人比起来，法钮用处最大。没有，哎，看能不能拿个是环吗？是吗？哦，那要抽两张吗？这边我觉得就可以抽两张了，因为你下盒的四费。打法上面就更灵活，所以这个硬币应该就可以直接交出去。嗯。然后苏尼应该很清楚，这对战就是你要在他打出银河之前，赶快把他打死。好，他选择跳大剑士。哎呦，寒冰剑也到了。其实他出大剑士我是比较意外，因为他并没有说。有那一张这个223补满啊，对，如果有的话是很合理，但是他今天的手牌没有这样的话，我会希望是去抽，赶快去抽更多的牌。那其实好像可以打银魂者，因为下北郡抽牌的话，费用用不干净。哦，如果这样的话，就是压两关。嗯。Is someone injured？ 这个羊还会污染到？其实对，两个是差不多，但是我想下用的就是先至少先确保，对对，不要等一下会拉出羊，很伤。来，你敢不敢按嘛？对，哇，蒙哈也开始，对，开始搓，开始有一些动作，好想按哦，怎么办？按了会不会死？哦，不给抽，不敢贪，对，嗯，不敢贪，两张北郡都解掉了，那苏云这边很怕是火焰机关，因为那张是随机的，所以确实是有这样的可能。I must consider。哇，这边就完全要看他是怎么去读这个秘密，因为要是他为了防止火焰机关，然后去打手臂的话，其实是会被对方的法钮赚到。但你又很想要伤害推脸，所以要完全防秘密的话，只有补一下。好，他选择要防火焰机关，结果中招。
就完全你要跟秘密没有互动的话，你要直接补血补在大岩石上面，然后再去测秘密。这下好了吧？一个三五在场上。可能也只能补完之后用羊张羊去交换掉了，不管了。发疯，生气，觉得亏。好了，哎、哦欸，还是卖一个大件事。那这样就可以。那我可以接了吧？可以开了，可以开了。但说真的，要稳中稳，因为你下个起立的话，他其实他这个圣盾他不好过。但应该还是先开了，因为这边很难死掉，这才6点法力而已。嗯。我的兽人表示疑惑，来吧，看看能不能。现在吃什么？一羊，一北郡妖女，一个大剑师。两个北郡妖女。啊，两个北，没有、啊、一个被变羊啊。哦，一个被变羊，对，所以是三分之一。所以我们刚刚有讲错，感谢观众朋友们热情的这个补充。哦，因为那时候还没有进入。对，那时候就不能打银魂者。现在 Falcon 很需要的是过牌哦，好不容易任务解完了。主要是苏尼他刚刚那一抽还关键，抽到这个，抽到这奈什么？他就八个字，我昨天特别看一下。奈什么什么诗？我就放弃了，记忆遗失这样子。对，但是前面那个记不起来。对，奈匪什么的，如果没有记错是奈匪什么的。如果观众能够这个专业的讲出他的 ID， 那我就这个直接把你吹上天。嗯，可以。可以那要开奖了，来了吗？是吗？没。哦，苏你直接无奈啊！舒服，但他还是台面还是蛮凶的，只是解就要交这个一套一小套吗？他打过变羊了嘛？所以你直接做一个十二，对啊，你做一个十二十二，做是十二十二没毛病吧？对啊，可以吧？可以吧？可是你这样，对啊，他补了就不能做十二十二了。对，他补了就只能变成就只能七七啊。懦弱，我自己觉得十二十二比较好。对对。我的 smoke 表示困惑的第二次。新卡这张叫做木乃羊是不是？哎，法老猫是不是？那一只是没有，有个鱼人一一个木乃鱼嘛？对，木乃鱼。木乃鱼法老猫，所以它就是木乃羊，还是法老羊？因为我记得猫不是木乃猫嘛，对，是法老猫。法老猫，对是。伤害还是差了一些，这时候在苦恼，要是上一回合，刚刚要是拼了一点，他可能难道他在怕那个吗？完美，并不美，完美，然后发现个痛，发现个死，或者完美发现个斗殴吧，完美斗殴，因为到现在这个局面的话，差不多应该是完美斗殴，可能怕完美，那分散点风险，露娜吗？哎，不是，但是是西亚梅特，西亚梅特可以吗？可以，还要叫丑风，因为你这边解掉二十二话，头还是破，头还是破。哦，没有差一滴，差一滴，所以这样可以，这样苏尼有额外手臂获胜的机会，但是要第二张。没，哎、欸，为什么要没两次呢？哦，好，受伤的托维尔人，对，托维尔人，那就提头，不要跟我讲那么多，他在担心这个安东尼要不要解，等下被火球全部清光就没了，打头了，T
剃头啦，一滴血没有那么多，不过我觉得牧师也很难挤出一滴血，就是手臂了，就是手臂是他唯一额外的爆发。勇敢拼头，只是因为你这边解的话，你要怎么打八血？这是我的问题。嗯、对，就你没办法一下打出八滴，嗯、又来，想不到吧？想不到。尊重一下这个八滴的头像了吧？踢一下了。哎，不要懦弱，不要懦弱。刚刚没有做十二十二。对啊，你刚刚已经懦弱一波了，你再懦弱一波要被翻盘了。这应该是可以，可以，可以。好，想透了。嗯、万军丛中，我就是可以看到有人要讲是这个 Sleepy Fat Cat， 睡肥猫，帮对面补一下。万军丛中就是有这么俏皮的留言，来开箱。你刚刚打错。哎呀，可恶，可恶。那抽牌吧，抽牌还是比较好一点。创造之力，创造之力。哦、冰也来了。先冰拿火球，然后解一层。啊哈！啊哈！一滴血笑你。我有一个很晕的问题要问，但是我一定要问。好，神圣波动能扫到头吗？神圣波动可以，可以打到头。它就是小型的神圣星星。OK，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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好，我要确认一下。但他的牌组我记得是他是没放的，还没等没有放，就是那个 Emperor Zado 有放。嗯嗯。一丝，一丝，只要对面不要放二，啊，完全断牌了。我觉得这一把其实除了刚刚那边没有做十二十外，十二十二以外，就是前面关于北郡要不要用天驱抽牌那边，其实也有可以他让他自己的联动很慢、哦、其实他北郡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是一张牌都没有透过北郡抽到的，嗯、他两个北郡下来一张牌，先撞了一个软泥嘛。然后后续一个被变羊，对 对，被羊掉。然后他都选择先两只两，他都还他都选择先出罐，嗯。然后后来也没办法再用隐魂者拉回来。但是其实他想要打台面是正确，但是在那个我记得有一回合是抽牌跟你直接下怪的台面是会差不多的，嗯。所以如果他有多找一些牌的话，应该是更有机会拿下这一局。对，但。就是他既然前面那样选择了，他后面还是给他一次机会去获胜，但是他居然没有感受，哦，那一手也是，对，他没有感觉到法师的卡吗？还是他到底要防什么？他到底要防什么？那一边不去做十二十二，可能应该就只有唯一就是只有你讲，你说防完美吗？对，防完美，因为羊用了防兵，可是你有十二十二，对方压力还是很大啊。就他如果单解掉之后，你还是其实还是有个大件事在的。对啊，对啊，然后。十二十二加上你有多的怪，你也不怕古物学家直接扫光吗？没有，林诺城才只能扫四滴。对啊，手就是防完美。那他应该像我跟 Tommy 讨论的，就是要防的东西太多了，那就不防。因为其实面对传统面对这种林诺牌，就是因为他都一张嘛，对，好像没有什么防的必要。对，剃头啦，对啊，你本身就是要拼快，居然在关键时候该封就不封。刚刚的情况应该是他没有优势到说你可以防到。对方最佳解的情况，你应该还是要打出你自己视角最好的打法。所以他刚刚那个这把有失他的水准，就有我们刚刚看到他跟就是前面转播到他的时候跟鬼一样。他前面就是牌运很好，然后打雷的。对，牌运很好，打得很好，很合逻辑，因为你牌运好，你怎么打都好。哦，他没有留任务 ，Felky 没有留任务哎，所以他是想打。他想要把牧师，就像上一把一样，就是把牧师的怪给解完，给控死。对对对，因为如果我们想起上一把的话，其实跟口袋银河没有太大直接的关系，跟他后面没有直接的关系。对，这个这只叫什么？毛怪，毛怪，对对对，恐怖力太怪，对 对， 对，很久没看到。对，他这是他的背边放进来的吗？还是他这是背，应该是背牌有。嗯，因为连这个 Sneak Snap 也有。打个针对，原来他是有在防这个版本很强的。好，拿个成长。
那这边又给沉默什么意思？沉默这个，沉默这个，这个理论上这个台面应该还是要给你标准版的那三张嘛，亮翼、动物伙伴、成长。对啊，那这边又给沉默又是干嘛？这样子很多问题内，至少最好的牌是成长，还是有给出来。没有说今天成长，说没有成长，没有成长，然后给你一个奇怪的，那就问题很大。那所以这一把的话，是我们难得看到现在它其实算是有比较卡一点的。嗯，只能像是一个竞技场牌组一样，下一些二三三二的过来去打。哦，觉得这把就又跟刚刚不一样了，手牌不好拼了。嗯，他刚刚手牌，如果你有变羊，我就再看看。啊，没有，就给你，你十杠二，我九杠三，对。我是等小分看有没有接晋级。噗噗噗噗噗，耶嘿！其实这边有就看有没有烧死了，受伤拖人。应该是留火山吧，留火山还有机会啊？没有，哇，活下来了，活下来了。北郡吗？嗯。哇，但你好不想交这个环。交了，贴了，踢头上，就这样。贴两次哦，主要是因为贴两次没有办法补，如果贴两次有办法补的话，你可以省这个环。等于可以帮他加六血，不省了、啊，不省了啦。对，他都没牌了，还要省。打成这样了。对啊，你要封就封到底。确想了想，确实是因为你这个怪不能掉，所以、应该还是要。这个怪掉了，你就再也站不回来了。好，那就。但既然都这样了，好像没有道理再去补这一下，就。多踢一点伤害，虽然说没有设定，没有设定两回合的击伤。嗯，苏尼叹了一口气，无奈之举啊，无奈之举。假设对方没有动的话，他有机会颠倒过来吗？如果是补血都颠倒不行，这样也差一点。嗯，但是也没办法，这个还是比你补血要好。哦，狐狸人无赖，狐狸人无赖啊！但是这边先找一个气化吗？哦，没有气化，只有冰甲，只有冰甲。那这边是冰甲还是法纽？看起来要冰甲，因为他快倒了。冰甲，因为对方手牌只有一张，所以不但需再去挂法。那你敢不敢撞？但这个时候就是那一个，但他会是哪边来拜？因为手将毕竟是发现的嘛，对，所以对。先探一个，先探个路，对。好，不是法纽，不是法范，冲啦！对啊，你也只能冲啊，对啊。对啊，你这一把没有抽到北郡就是这样的、啊，但是我们知道是冰甲，所以还差六点，但就是尽量贴到最大嘛。嗯，因为 Falcon 这边是暂时是还没有进，还有一个骸骨怨灵可以再撑一下。是，可能又要锁血逆转了。这一局也是打得蛮奇特的，人家让我们看到。反正你现在就一翻两瞪眼了嘛，你冲上去是气化，那你也本来就快输了。對對對啊，冲上去不是气化，是不是？你还有别的机会？那就是第三把剑了，对啊。对啊，你也只能去拼了、啊。胜负就是这边了，结果没想到是就是一个中庸的结果，對都不是极端的结果。Hello? 哦，心理战、啊哦，玩这种你是杜九弟吗？我们杜哥早就发现了。哎，敢在太岁头上动土 ，ban 啊、哦、啊，不是最差的，但也很差了。对，十四、十五、十四、十五。那先看右手进什么。啊，又有兵，又有嘲讽。那先看这个狐狸人，星界裂隙还是随一个神秘的选择。也可以拿镜像，因为他没有群区，他只有单，他只有是他是双沉默，零飞沉默而已。嗯，那这样的话，哦，我可能我想打怂哎、欸，因为我想防沉默，所以就要这样子，對對對就是打那个游轮可能直接倒。对，对，因为他没办法抽两张沉默，他有意识到。这边进一个北郡，非常非常的尴尬。没有，快点流血了。
对，多了一个可以亲的嘲讽，但是他这边的攻击其实也凑到快要可以接了。四八十十二十四十四天生技十，这个 AOE 哦，好再挡，送了，对，这边你这关不重要，对，因为活着就赢了，对，牧师的战力就是这些而已。卢斯比赛就是这样，头破了就输了，所以头不能破。沉默他吗？没有啊，吸。那没办法了，利昂，哇，很激动，一滴血，一把六滴血，庆祝一下，打这个，然后选那个开箱，然后把自己炸死，哇，五十二十二，现在谁才是新火木啊？哇，这个是应该是大最最大奖，最大奖，最大奖。那这时候来晚了，你也只能空过，但是先空过吧，然后再想想怎么办。对方又开到最好的防御手段，好了，给他一个 hello。如果抽到，首先要么是法术联动抽牌嘛，要么就是，哦，即使是抽到，可是长这样子，他要抽多少张才有办法越过这些墙啊？他刚好防御牌都抽到，对啊。我在想，即使，但是他现在场面补起来，所以就算是阿密特去 buff 也没有救，对。而且你本身还要睡觉，你已经快死了。确实，他场攻也已经来到，场攻已经叫杀了。如果你没有补自己的话，悲剧。但没有还了。啊，其实有就还可以再抽，再看看怎么办。好，还知道没办法了。恭喜哇 ，Fucking 哇，在最后的真抢这个10-2的机会，他做到了，又是一个法师晋级。哇。